快点，儿子们！哎呦，你也能看到这家，闷就闷得慌了。各位，笑话了，笑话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咋的了？今儿有啥喜事儿啊？太假的了，老子！哎呦我，这次都刷锅没菜呀，整个大猪头，今天可出息了，小外小妹。哎，那啥话呀？你妈来是不是？ 三哥，你别管谁花钱，整他就完了，咱就吃。人家电瓶车啊，你明天赶紧整走啊！你这玩意儿从买回来，你都没搁人家充过电，你不搁俺家充电，你就给他家充电。你这玩意儿充一回可老费电了，不是三哥，电不电我能再沉了，电瓶老沉了，我提溜不动，就你俩能给我提了。你们还得给你机关插着的呀？小鸟毛啊，这不好了。这小外买的，还没给我钱呢，三哥。喂。 哎，真像样！倒水，还想收拾完了，太费事了，三哥这玩意儿。下回买的时候让马顺手赶紧的。我没进去，临着进去的。你说我进去，你说用那个猪头，捡个三块五块的，俺俩再系个起来，犯不上。老三，你也是没踏入门口半步啊，没敢呢。三哥，我跟马俊俺俩关系都多好，兄弟。大龙哥。 开住！走！西瓜烧水。三哥，大爷们，今儿这啥穿的？有点像那街里的红衣灯。哎呀，是吧？有点像。红衣灯，抹红灯。你那衣服搁哪整的？我这新买的。我这以前是咱也有，我这不也挺好吗？下边超水。重庆。 加点三捞子，还三捞子，放料酒太费了。操，放不住了，捞出来。大猪头下锅开火，天气小宝贝儿下锅喽。别吵，你别管，光在那。行了，是不是得下配料了，大哥？我这下配料吧。葱姜八角炖一下也干辣椒。对的。 哎，老头儿，酱油，蚝油，来点料酒吧，这个老李边。哎呀，十三香啊，十三香，盐要得多来。哎，好，来点冰糖，一滴再放一滴。明火的豆腐包，啥也不放，扔里头，盖锅。 完事儿了没？呼他这家的呼时间长点，来三个小时。行。大盘子呀。来。快点，猪头都好了，快点。哎呦，这家伙你真烂。来了，哎呀，还要算你一位，三哥，还怎么的？来个蒜酱。哎呦，我这大猪头。哎呦，这家伙，也是假。也是切。 快点，快点，来干啊！金刀全猪头肉，这玩意儿，这一碗碗的。来吧，给我削耳朵，三哥。给我来块。这玩意儿蘸啥蒜酱啊？它都带咸蛋儿啊。 捞的啊！嗯，嗯，我来块大油汤。哎呦，哎呀，嗯，哇，哇，里面热。哎呀，真好啊！三哥，这块给我，这出口这块，你给我抢这个，求你了，三哥。 这么来，这么来，就要这尖儿啊，就要这块。哎，来吧，这玩意儿，这嘎又老盖了，这嘎又老香了，嘎又。嗯，这家伙会吃。这玩意儿啊，来吧，上了，让人香啊。这耳朵给我，你吃光了，太吃耳朵了，我来个耳朵。行。
香肠耳朵吗？我老愿意吃耳朵了，耳朵太好吃了。你这玩意儿你要拌个黄瓜，那是更没滋了。我跟你讲，你别上手。